Hello，大家好，今天我们又来分享一些不同的东西，这个是比较难度是比较高吧，OK，我们又来看回这个我的这个 stock list，这个是科技股的 stock list，大家都知道，在这个经济不是很好的情形下，尤其是美国又要升息啦。如果美国升息的话，马来西亚肯定也是会升息啦，其他国家也是会升息啦，然后呢，通常科技股的资金呢就有问题了，因为资金还要去借钱来发展嘛，升息的话，对它的这个业务发展呢肯定是有点影响的呀，借钱比较难，要付出的利息也是比相对的高呀。所以为什么呢？科技股呢，一听到升息呢就会跌，就是这个原因。但是重点是，他要去借钱的时候，他才会怕被这个银行的这个利率影响嘛。所以如果有些公司，我们知道它的这个 financial，就是它的现金的这个状态，那我们就比较容易去做一些分析来判断。所以今天要讲的就是这个科技股的现金每股现金跟这个每股净现金。现金呢，每股现金就是说等于它的 total cash 啊，除以它的这个 total outstanding share，就拿到每一股的现金是多少钱啊？比如说，如果它是100块。他的现金呀，100块，但他有1000股，出钱，就是说每一股呢就是，1毛钱，per share，OK，这样另外一个呢很重要的就是净现金 net cash，这个呢就是他的 cash，多少 cash。减掉他的这个 liability 之后，就是他的负债之后呢，再除以他 total cash，那都是 total outstanding share。这个跟刚才那个有点不一样。现金呢，就是说，你在银行里的钱是多少，它是没有包含这个负债的。那 cash 呢，就是说，他把这个银行里的现金再减掉那个 liability，就是他的 net cash 就是净现金，再除以他的那个total outstanding share 呢，就拿到每一股的净现金是多少钱？OK，现在我就是分享这些东西。这个每一个股呢，这些科技股呢，它的净现金是多少呀？我呢本身呢有写一个很简单的一个 pie script 呀，就是在 Trading View 里面写一个很简单的指标，我叫 Trading View 帮我搜出来，在那个 chart 里面，它的净现金跟它的这个现金每股现金是多少钱呀？我来看看一下。第一个是 MPI，我们做个 example。因为它是要计算的话，所以有时候它是比较慢的哈。你可以看到这个是 MPI，下面这一个呢就是它的 share price 哦，就是它的股价。然后这个浅青色呢，这个就是它的 cash per share。深青色呢，就是 net cash per share，所以你可以看到呢，通常呢，这个浅青色呢都是会比这个深青色更高的、更多的。我们怎么去判读呢？就现在呢，股价呢就是38.9块，它在上个 quarter 里面，它显一下，你看这个它是算每个 quarter 的所以它是不变的。他在上个 quarter 里面，他的 report 是讲说他的 cash 呢大概是5.36块每股，然后他的 net cash 呢减掉这个负债之后呢就是2.81块，也就是说是38.9，他现在的股价38.9块里面有5.36块呢是 cash 来的包括这个负债但是如果你说我只是要看它真正的 cash 多少呢？大概是2.81块2.81块除它的这个38.9块，大概是少过10%。
呀，就说他的这个净现金呢，比他的每他现在每股的价钱呢，大概是少于 10%，就是这么简单。OK，这是 MPI。我们再讲到一个，我再解释到一个 example 过后的，我们就不解释了。比如说这个 UWC。OK，UWC 就跑出来了，它现在股价是4.13块。OK，它的 net cash 多少呢？net cash 是cash 是多少？043，这是它 cash 啊。net cash 呢多少呢？看这边，0.0368。所以你明显看到呢，它这个cash 呢是相对的少呀。刚才如果你是比对刚才那个 MPI 的话，是相对的少。这个我觉得是正常的。因为这些什么股呢？这个 UWC 呢，它现在发展中嘛，说它钱呢很多钱呢都是用在 Capex 那边呀，所以就没有什么钱放在银行里面呀，所以就会相对的少。而且它因为要发展嘛，所以它也是要借很多钱呀来发展 ，OK？ 所以它的这个 net cash 的也是相对的低，所以你就可以 compare 咯。这两个 MPI 跟这个UWC， 呀，你就知道了。这两个，如果只是讲现金来讲的 ，MPI 肯定是占这个优势好过它的啊。我们以那个美股现金来讲，但是不要否认呢 ，UWC 呢，因为它业务发展呢，它也是要用到很多钱。MPI 呢是相对的 stabilize 啊，相对的稳定，所以它不需要用那么多钱。这样我问你们了，升息的话，哪一个会比较影响？哪一个会比较被影响 ？OK， 很显然的 ，UWC 肯定会，它的影响呢，负面影响呢，肯定是会比 MPI 更高。OK， 就是用这种逻辑去思考一下，然后去比较一下全部股的这些它的 cash position， 你就大概有心中有一个概念说。哪一个股的这个它的 financial 比较不会受这个升息的影响，或是说比较不会受这些不稳定的因素的影响呀、yeah. ？OK， so 这些股呢，你看我的指标，再我们来看一下第三个 ，click that。So 你可以看到我这边不是有指标吗？我的图。直接是显示出来的呀，等下我就教大家怎么去做这个指标出来呀。所以同样的 click deck 也是一样吧，它的这个 net cash 的 position 跟这个股价呢是相对的低，因为它也是要用很多钱去发展它的业务。我们来看一下题材比较稳定的呀，比如说HPI， 大家都知道它算是比较稳定的股。可以看到呢，它现在它的这个股价是3.77块左右啊。cash 呢就相对对了，你看它的 cash 啊大概是0.43， net cash 呢是0.38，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 net cash 呢其实是多过 10% of 它的股价的，这肯定是相对的危险呀。OK， 通常科技股呢它的这个 net cash per share 呢都是相对的低，对比其他的股 ，OK。不要去比较丑套啦，因为大家业务不一样，科技股呢通常都是要很多资金去推的呀，所以 cash 呢留在手中的 cash 呢是相对的低呀，这是很正常的，尤其是那些要需要到很多 capex 的那些业务呢，肯定 cash 是肯定会少的呀。这个视频的目的呢是主要是跟你说怎么去用这些来判断一些股，为什么你觉得这个股会好过另外一个股？ cash 呢就是其中一个主要原因，但是也不可以盲目的只看这个数字，你要明白它的里面的背后的故事，为什么它用的钱会比较多为什么借的钱会比较多，这些东西都是主要是要去明白的当然你现在看的都是 net cash 是正数嘛，是 positive 嘛，如果你去看的话其实有些也是在下面的，就是说它的这个 cash 呢是比它的那个债务更少，
啊，这个肯定如果升息的话，或者忽然间有一些 economy 问题的话，他生存的机会呢肯定是比那些有 cash 在手的生存机会是少很多的呀。Yeah. OK, 所以这些里面呢我就不另外解释了，因为等下你们可以自己去看到我怎么教你们做这个指标。OK, 这个指标呢我只是给我的 join member 罢了啊。不是 join member 的话就自己去想吧，也不是很难。我现在转去另外一个用我的 browser, 也是 MPI, 做 example, OK? 我就在这个我的这个 channel 里面啊，这个community 里面只是给我 member 包的，我就放了我就把我这个 code 放进去里面的这个 code。啊，会的人一看就明白了，哎呀，这个 code。在下面这边都是他的库来的 ，OK, 是 version 4的啊，这个是我画很久的呀。像主要是这样子的，主要呢就把它全部要用到的那些 formula 的那些那些东西呢都放在里面。你可以看到我这边有这个 daughter share outstanding, 就是 dividend,就是 dividend earning, 这是什么，这 highest earning, 这些东西放上去里面之后呢，这 book value, OK, 就简单的做一些很简单的这些书写。比如说我要算一下我的 dividend 是多少，我就把它的这个比如说我这边有个 cash, net cash, 这是 net cash 啊，就是 cash 减掉它的 daughter debt 嘛，minus 掉他的那个，减掉他的minus interest 那些东西，然后再除他的 daughter outstanding share, 我就拿到了 cash percent 呢，就是 cash 除 daughter outstanding share, 呀，所以这样子呢放出来之后呢，就算到美股嘛，再把它 save 起来，啊，这边有个 formula 是说你。是加不是我是那个 code 呢，那个 code 呢就叫他把那个先 block 在那个 chart 里面的，那边都是这样子呀，也不是很难东西，你看到这两个的话你就知道大概知道了呀，自己抄啦啊。 OK 我这个如果你懒惰自己做的话，你要 copy and paste 的话也是可以，这个但是这个只是给我的这个全 member 咯呀，所以我这边就把这个整个放在这个 community post 里面，就是全的 member 就看到了。如果你要抓的，如果你要看到的话，你就要抓我这个 member 这边，抓 member 就看到了。OK, 通常 copy and paste 把这个整个东西 copy and paste 可以的。所以这个是那个 desktop version 啊，然后我通常是用 app 的。所以这边有一样东西叫做 pie editor, 呀，按这个之后它就跳出来，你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多 code 是不是，你就把刚才那些 code 呢 copy and paste 进去这边全部里面，然后再按 save, 再放入你自己要的名字就可以了，然后你可以直接的用在你的这个chat 里面，用在里面之后你就会看到我之前这种类似这样的东西的一个 chat, 看你就可以直接去拿去用，直接拿去用。除了只是看这个科技股之外，任何股都可以看的哈。那这些注意一件事情呢，这个东西不适合用在financial 的而且银行股、金融股，因为金融股本来都很多 cash 的嘛，跟人家你存钱进去，它肯定是有 cash 的嘛，是不是？所以不要盲目的去用在这些金融股里面，也不适合用的。通常是拿来用在那些一些厂啊、企业啊 ，OK, 尤其是要看那些很大的这 capital expenses 那些股呀。你会看到一件事情呢，如果他没有能力借到钱，或者是本身没有什么钱的话，他就需要借很多钱去发展他的业务。这些公司如果一下子不对路的话，肯定会被影响的，就是这些公司。所以怎么样都好呢，有 cash 在手呢呀，肯定是比没有 cash 在手的公司是好得多的啊。
这个是很肯定的。就好像我们本身你银行里面的户口跟你口袋里面的荷包里面的那个钱肯定要多的话，你才会心安一点嘛，是不是？ OK， 我的分享就到这里为止。如果你觉得有帮助，你就帮我去 like， 帮我去 share， 或者说你可以自己本身写这个简单的这个 Pie Script， 也很简单办的，就是真的呀。通常年轻人肯定是很容易的啊，但是如果你懒惰写的话啊，你可以 copy and paste， 就是我刚才讲的方法，但是你要参加我的 member。OK， 十块钱罢了，只是呀，十块钱一个月，谢谢大家。